武汉。本月的25号到28号，我将在武汉举行我的流行演唱门徒训练营。每天上午9点到下午的5点，晚上呢是答疑时间。目前已经有很多港澳台的学员以及国外的学员来参与我们的训练营报名了，我很感动，你们能从这么远的地方飞到武汉来参加训练营，我一定会让你们满载而归。总之呢，这次的训练营你能学到我独创的流行演唱体系，可以让你掌握科学的发声方式以及先进的演唱发声技术。2024年7月25日到28日，我在武汉等你，期待你的加入，和你一起创造出属于你2024年最美好的记忆。